死了吗？怎么会？嘘，青青，拿刀来。你干什么呢？啊，没事，我害怕他叫嘛。他们来了！你干什么你？哎呀！好！你去死吧！蹲下！是的，不用怕。Oh!
我受不了了。那孩子呢？来不及了。来一个我就杀一个。没事了。是他自己撞过来的吗？你真不是人！他才不是人呢！我这样子对他，他不知道有多舒服呢！不相信呢？你问问他。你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好舒服啊，小哥，我不会忘记你的。啊？哎哎，你说啊啊！师傅带你都做了些什么？啊？没有没有，没有！看你擦得跟大花猫似的，还说没有？为了逃命啊！哼，小哥。
我们来世再见了。哦，你安息吧。